到底要做什么四川的这个名菜呢？啊，我们要做口水鸡。哦，其实这盘呢很好，很好。哎，你要干嘛？我有准备。哎呦，我有准备。哎，筷子放在上面，是不是？你看，慢用，慢用，慢用。哇，就这个酱。其实口水鸡好吃就有酱，因为下面其实是白斩鸡，对对不对？嗯。可是为什么这个酱让这个白斩鸡这么好吃？哦。四川的料理好吃啊，又香又麻又好吃啊。嗯。哦，刷水。辣辣麻麻又香哦，很适合搭小黄瓜，嗯，光这样就非常好吃，不一定要吃鸡肉。鸡肉更好吃，我跟你讲，嗯，今天的鸡肉是有撇步的哦，哦，而且还有那个花生，花生香，嗯，对不对？为什么不让你吃鸡肉？就是我等下鸡肉有撇步进去，哎，我顶了一个新撇步、啊。还有新撇步、哦，哎呦，让这个鸡肉哇舒舒服服。原来不是一杯水吗？我都记得。啊、那是电锅的撇步而已。哦，电锅。哦，怎么处理鸡肉都放到电锅里面，然后出来之后，哎，它又香又嫩。哎，还有撇步哦。有。太好了，赶快看口水鸡怎么做，吃完也会流口水。我在旁边一直吞口水。我觉得刚刚是在惩罚我。好、嗯、了，鸡肉的撇步哈、哦，好好吃哦。一在黄瓜，对，一在家里做的话，其实妈妈，你在这个夏天随时都可以做。我用半只，我用全只，或者是我就鸡腿就好。哦，好，好，这个妈妈都可以去变化。嗯，不同的地点，不同的地方，就是在于我等一下要用什么来腌它。这还要腌吗？不是下锅去就好了吗？没有没有，下锅进去之后，你搞不好有一个鸡的味道啊，哦，腥味啊。就是你说今天的撇步。对，那我既然我要腌，要进去电锅蒸，我要让它稍微有点入味。那怎么办？好，来，所以我会加这个东西进去。好，什么呢？加进去一起蒸这个鸡。对。啊，这没什么啊。哎，现在看没什么。葱姜就去腥了，这些很清楚的看到它是什么东西。应该是酒吧。是红露酒。哦，这个香气，嗯，所以这很正常啊，葱姜酒水就是这个啊。哦，不一样的地，不一样的地方就在于它。啊？我先把它打成泥，哦、再全部抹在这个鸡肉上面。哎，以前我们都是直接下去嘛，对不对？水煮这样子啊，现在不是哎，直接打成泥腌入味。腌入味，哇，这厉害了，有没有？这倒没想，而且我。更好入味，然后那个蔬菜的，就是我们葱啊，还会要软化鸡肉。对，哦，是不是就不一样？这招妈妈学起来，果然是新招，而且只有一根葱、几片姜就够了。对，葱姜酒水配腌料。嗯，那这个酒水的部分哈、哦，我今天特地挑了这个红露酒，香气比较足。哦。这个打开盖子哦，看这个，哦，赞，好香哦！真的用红露酒会多一个香气，对，比米酒香。是，这就是人家在吃鸡肉，客人在吃鸡肉的时候呢，就发现到，哎，怎么不一样？不一样，香气不同的地点就在这里。来，好的，好，盐巴，以这只鸡来讲，我们就一茶匙的盐巴，半只这样子一茶匙，那一整只不就两茶匙？对，所以这个葱姜的部分呢？也 double 哦、oh, 好，来先把拌匀。哇，这个人家如果再加一点，那是直接就是那个啦，山料啊，葱啊，也可以这样子讲啊，香油啊，对对对，包括这个腌酱汁哈、哦，你也可以抹在鱼上面。哦、oh, 鱼哦，那你们发现到我打完一只葱的部分，它没有绿色的。哎，对啊，为什么？我就是今天用的是葱白。啊、oh, ，更甜。对、嗯，然后也不会绿绿的感觉。好来，绿绿的都在这里就对了。对，你看鸡肉部分，你看这边哦，就把它清干净，然后进来，就把它抹一抹。那这样腌多久？这个其实我拌一拌，我等下就可以进电锅了。真的吗？嗯。然后就直接蒸就好了。直接蒸就好了。哦。以前我们白斩鸡不是都还要穿烫了没有？没有，现在都不是用穿烫。不需要，不需要。直接用电锅蒸。对，好来。而且直接一边蒸一边入味。放好。一杯水是不是？对，一杯水。这里哈、哦，剩下的你就把它淋在这个鸡肉上面。哦、还有剩下要淋上去哦。哦，要把它淋上去。哦。怕剩。哇，所以你看在家里面，这比炖鸡容易啊。很容易，很容易。比顶贵，卡干单。
所以只要一杯水的时间，半只鸡就会熟。那如果一只要用到一杯水？一只的话，你要用到一杯，用到一杯半，一杯半再多一点，然后再焖一下下。包括我说，如果今天我的鸡肉比较大一点点，我等一下一杯跳起来的时候，我再焖个十分钟，焖个十分钟，反正焖也不会老。对，用焖的方式。好，所以我们现在焖一下，之后来调酱。对 ，OK， 稍等一下。好了，一杯水的时间到底够不够呢？我们来看一看，来打开看。哎，就这样蒸呢，你看它躺得多舒服。我觉得那个下面那个汤汁好赞哦，它好像躺在贵妃一样。我来替大家试试看，真的熟了吗？差点破了，你这敢搬下去嘞？没有，我想会不会搓得起来，就它很软呢。来来，妈妈这个鸡肉部分哈，跳起来之后呢，你绝对要把它放到凉再来剁。它里面才会有激动，真的哦，要放凉才能动，对，要才能动它，才能剁它，好，放凉之后才能剁它，里面才有激动。好，那接下来教妈妈这个酱汁，来，没有酱料，看在酱啦，来，看没有虾米，这边有蒜末，蒜末，对。那至于有的人说哦，有的口水鸡里面有加姜末，哎，对，哦，那这个在于你要不要加，哦，都可以，要不要加？对，那你要加蒜，哎，加姜末。我们这个姜这有姜汁吗？哎，其实这个里面有了，已经有了，所以鸡肉本身就有这个姜的香味。那你如果要加，我比较建议加姜泥。姜泥，对对对，因为它比较不会割牙。它不会去嘎掉啊，这个汁。啊，对对对对，啊，但你嘎掉起码是蒜末。蒜。好，还要加芝麻酱。芝麻酱。芝麻酱哈，你就两大匙进来，两大匙的芝麻酱。嗯。好，阿春家赶快把它捞起来。好。芝麻酱不建议加的太多太多，很多妈妈想说哦啊，被芝麻酱被可以卡狗。芝麻酱加伤高毛节抠抠的，并且抠鼻，好反而不好。啊，油的部分哈，叫花椒油。哦，难怪我刚刚吃了点麻麻的，不用花椒，用花椒油就可以了。这个我们都是买现成的啦。所以那个麻麻的感觉就是用这个花椒油。对，花椒油。那辣辣的感觉呢？辣辣，哎，就这个啦。辣油啊，哦，还有辣油，不是只有辣椒。口水鸡其实它油脂要多，哦，油脂要够，因为就是滑，对，也是川菜的一个精髓。好，哇，不少哎，两大匙油吧。那这个辣油是辣油香，那另外一个新鲜的辣椒。那这个辣椒的时候，你说，哎，我家里的人吃很辣，你可以加，一条朝天椒，对。我们家没有吃很辣。那就一般的辣椒就好了。哦，大只一点的那种比较不大。对对对对，这个把它放进去啊，然后就把它拌一拌。其实这个也很简单呢，吼，就是我们的这个蒜嘛，然后就偏我们在凉拌的时候会用的一些会用到的，那包括你看，对，只是我们一定要加这个花椒油跟辣油。对，咸度来源来自于酱油。酱油。哈，然后糖。糖这部分要到两匙的糖，所以其实也不是很难，就是说有什么特殊的这种酱料。特殊的酱料就是我等一下要加的这个哦，好，因为这个为什么会让你分泌一直分泌口水出来，而且它的这个酸是很沉的哦，不断的香味口水，香味口水，酸味口水，香味。所以你这个现在都很一般，就对，就一般。特色配播在后面，对，好，来加什么呢？这个我建议妈妈哈，平时呢你就把原本用的换成这个来煮菜，也很棒哦，真的哦，嗯，哎呦，这是什么？它是什么味道？你赶快讲，我是吞口水。我就是在吞口水，来不及讲。是醋，可是又不是我们的白醋，也不是乌醋，这是什么醋？老陈醋。哦，陈醋，对，哦，哎，那我记得那种什么上海人什么都很爱吃这种醋，对，沾小笼包那种醋有没有？你可以拿来沾，尤其是这个夏天，对，我拌沾白斩肉，哎，我沾一些什么海鲜类的虾子，放点姜这样子，对，都很棒。哦，这个一大匙进来，去味解腻，是，好，这就是姜汁的部分。哇，原来是加这个陈醋，对。陈醋的味道，这它又多一个香气，不是像是我一般那种就白醋啊呢，卡刺激啊呢，一丁丁啊呢，就有个香味，这样很香。这个就是我们口水鸡的一个精华，就是酱汁。哦，那还好。那这个到时候把鸡肉剁好之后淋上去，然后再加葱花、香菜、花生，然后芝麻，哎，这样就好了。就是我们今天的这一盘，好吃的口水鸡，试吃。鸡肉好嫩哦，嫩吧？真的，
用那个葱姜下去，对，鸡肉有淡淡的一个香气，香气，对，你完全吃不到鸡肉的一种什么腥味啦、沙味什么都没有。哦，好嫩哦！原来用电锅蒸这个鸡肉这么嫩，真的一点腥味都没有，对不对？吃起来会吓一跳吧？真的又嫩，好像现宰的，好吃。夏天就要吃，夏天真的很开胃啊，对不对？再煮个面，对，好弄个麻酱面，吃个这个口水鸡，对，哦，超赞的，喝个蛋花汤，哦，谢谢。